10来块入手一个提篮鱼缸，是这种加厚材质，还配送了水龙头、提篮固定螺丝，还有仿牛皮提篮，给安装上看看效果。外面磨钉，里面螺丝拧紧就可以，另一头也是同样固定上就可以。安装好还真漂亮，然后再安装水龙头，里面有防漏水胶圈，然后拧紧防止吸小鱼保护套，再给它简单造个井，倒入提前洗好的溪流时，模拟大自然溪流景观，上面再放几个大一点石头更自然。加水之前放块棉，防止冲坏造景，直接加入自来水，放一颗蜈蚣草增加生机感，然后等3天以后，水清澈透亮，倒入喜欢的蝶翼斑马小鱼，再放几棵浮萍草，让鱼儿更有安全感。这样一个提篮生态鱼缸就做好了。3天后可以给小鱼来点鱼食，这也太治愈解压了。5到7天打开水龙头，给它排粪便，浇花养草，天然肥料。喜欢的鱼友可以给自己找点乐趣。这款小鱼缸放在左下角小黄车。